8月20日，根据港媒的报道，毛舜筠长女屈令山迎来26岁生日，一家人特意来到高级餐厅吃饭，为屈令山庆祝，场面十分温馨。曝光的合影中，生日主角屈令山穿着玫红色连衣裙，一头乌黑柔顺的秀发披散着，打扮靓丽。他的皮肤不算太白，但看起来很健康，加上身材瘦而不柴，外形相当出众。一旁的小女儿屈一山穿着吊带裙出镜，笑容甜美，给人一种很亲切的感觉。相差5岁的姐妹俩，不论脸型还是五官，都长得极为相似，像双胞胎一样。网友也忍不住调侃，分不清谁是谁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姐妹俩曾获娱乐公司邀请出道当艺人，但两人都拒绝了。姐姐性格文静，毕业后从事教育方面的工作；妹妹个性开朗，但不太敢。上台表演，剪了一头清爽短发的毛舜筠，穿着蓝色外套，笑容格外灿烂，也难怪受不可抗力的影响。大女儿此前一直在国外生活，没办法回港，如今一家四口终于可以团聚，她肯定很开心。心情好人自然显年轻，已经61岁的她，皮肤白皙有光泽，身材苗条纤细，看着比实际年龄小一大截。最近，毛舜筠与石秀儿子、儿媳妇一起拍摄网络节目。节目中，为了跟网友介绍保养护肤心得，他大方向镜头展示自己的素颜。不施粉黛的他，虽然没有平日里明艳照人，但皮肤紧致度一点没变，状态大好。如今仍喜悦不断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据悉，毛舜筠在休息了很长一段时间后，接下了彭秀慧导演的新戏。搭档港圈顶流男团 Miro 的两位成员，电影还没开拍就引起很高的关注度，不知道他会带给观众什么样的惊喜呢？毛舜筠老公屈丁平穿着深色的衣服出镜，他紧紧地搂着爱妻，表现亲密。76岁的他已经白发苍苍，皱纹明显，看起来略显苍老，跟妻女同框，像三代人一样。不过，毛舜筠从来没有嫌弃过老公，一共结过3次婚的他，明白两个人相处，外貌并不重要，最重要内心的契合。她与老公结婚多年，很多生活习惯其实不太一样，比如毛舜筠爱早睡早起，老公则喜欢深夜创作。然而，两人不会因此而发生争执，也不会强求对方为自己改变，反而会互相包容。有了足够的尊重，夫妻俩才会恩爱至今。继《追龙》让观众惊艳了一把后，王晶之后的作品又回到了烂片行列，豆瓣评分大都在5分以下。这其中包括原本该出现在今年春节档的《肥龙过江》。《肥龙过江》阵容不小，除了领衔主演的甄子丹外，配角都是张继聪这样的实力派。此外，连戏份并不多的老板娘都找毛舜筠来出演，而王晶本人也克制不住戏瘾，亲身上阵出演《潇洒哥》，与毛舜筠搭档对手戏。片中的潇洒哥与老板娘都是身在异国他乡的华人，看似混得不错，实则还是要在地头蛇的范围内低头讨生活。毛舜筠出场后，红色外衫、俏丽的波波头，在店内穿梭上菜，招呼客人。追债团伙上门后，他先是服软装傻，掏出几枚硬币说付利息。当对方不依不饶、粗声恶气时，他则以硬对硬，喊得比对方更大声。潇洒哥赶来应援救急，成了追债团伙的攻击目标。老板娘的刚劲也由此更进一层，敢于抡瓶子与对方相拼。恰在这时，小虎返回，骑自行车撞到了追债团伙的小头目，并与对方动上了手。原本又虎又彪的老板娘，因为担心小虎出事，又瞬间变了脸，服了软，捧着钱上来向小头目低头。这段戏份中，毛舜筠以多变却节奏恰当的表演，将老板娘一箱桃生活磨练出的悍勇，以及女人护崽的柔软，演绎的层次分明。少年出道的毛毛，在不同角色的磨砺下，早已是能够驾驭不同类型角色的实力派，完全不负自己头上的影后名头。但他每每被人提起，都跳不过张国荣前女友这个标签。18岁被张国荣求婚，未成情侣却成一生挚友。毛舜筠与张国荣相识于1977年，少年时期的毛舜筠明媚娇憨，相貌性格都透着一种疏朗之气。
彼时21岁的张国荣对18岁的他一见倾心。毛舜筠曾在访谈节目中说，因为当时两个人要合作一部有爱情线的作品，应导演要求培养情侣感觉，张国荣便顺势开始追她，主动拖她的手，与她约会，还带着她回去参加姐姐的婚宴，安排她坐在主家席。在他看来，她是自己的女朋友，这些都理所应当。但对于毛舜筠来说，却并非如此。他只是将对方当朋友，默契归默契，却并非是恋人。加上当时追她的不止一位，玩心上中的他也不想这么被定下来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张国荣后来的求婚意料之中碰了壁。虽然生活中没有走到一起，但毛舜筠和张国荣的关系并未受影响。两个人不仅在戏中有默契十足的精彩表演，戏外也是无话不谈的知心好友。与张国荣分手后不久，毛舜筠就遇到了喜欢的人。1978年，他与家世合约期满，想要去英国念书。临行前与时任男友订了婚，但这段感情有没有修成正果，外界说法不一。一说到两人到分手都只是未婚夫妻，一说根据左手戒指和时间判断，必定已经走进过婚姻。除了这段结果两说的感情外，毛舜筠两段失败的婚姻却是众所周知的事。1981年，已经是香港无线台签约艺员的毛舜筠嫁给了法国商人文舒扬。婚前爱玩的她，婚后却成了嫁夫随夫的小女人，甚至连事业都抛在一边，跟着文舒扬定居英国。情感杂谈里常劝女人不要放弃自我，有事业有追求的女人往往会更有吸引力。为了家庭放弃事业的女人，多少都输在了与社会脱节后的性格不合。虽然不确定放弃事业是不是毛舜筠第一段婚姻失败的主因，但从他1984年独自返港，随即便投入工作中来看，可能性相当高。第二年，毛舜筠回到英国，与文舒扬离了婚。感情遭受了挫折，事业却一路直上。毛舜筠频频在剧集中亮相，先后出演了《杨家将》《碧血剑》《他来自江湖》等近20部电视剧。这时，爱情又来了。1988年，29岁的毛舜筠公开了新恋情，男方是无线的编导蒋家俊，名字熟吗？不奇怪，因为他的名下挂着《男才女貌》《神话》《新射雕英雄传》以及《新倚天屠龙记》等作品，有的堪称经典，有的备受吐槽。毛舜筠与蒋家俊的婚姻称得上是才子佳人，但开篇美丽，结局唏嘘。两个人于1988年10月份结婚，1994年离婚。毛舜筠的第二段婚姻不足6年，毛舜筠的第一段婚姻与第二段婚姻间隔3年，但第二段婚姻与第三段婚姻却只有不足1年的时间差距，所以媒体用闪婚来定义他跟第三任丈夫屈丁平的缘分。屈丁平出生于1945年，比毛舜筠大了14岁。美术设计出身的屈丁平也是才子，83年时就凭借《投奔怒海》把金像奖的最佳美术指导奖拿到了手。之后他还因《女人心》《倾城之恋》等作品多次获得提名。虽然夫妻俩年龄差得多，但是这一次却没有聚散匆匆，而是媒体笔下的感情甚笃。他们说，性格倔强的毛舜筠瞬间转变成了住家好女人。有话说，对的时间遇到错的人是一声叹息，错的时间遇到对的人是一场伤心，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是一生幸福。毛舜筠与张国荣之间或许可以用错的时间遇到对的人来定义，他的前两段婚姻则可以用对的时间遇到错的人来概括。他与屈丁平的婚姻便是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，两人于1995年结婚，至今已经相守了24年，两个女儿都已经是貌美如花的大姑娘。夫妻照中，两个人常常都是笑容满面，快乐不言而喻。家庭照中，一家四口和乐融融，幸福满满充盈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